OK，我来分享一下我个人缓解焦虑的小妙招。首先，我会将焦虑的自己视成一个小孩版的我，然后我会通过想象，通过和镜子对话，想象出来一个成熟版的我，相当于我在照镜子的同时，我在跟成熟的人在聊天，然后这个成熟版的我会安抚我，告诉我现在不要焦虑了，其实没什么好怕的。然后这个成熟版的我就会说，你现在应该干什么呀？你现在为什么处于这个焦虑的阶段呀？然后剖析我现在应该干什么，不应该干什么，然后我就不焦虑了。这我觉得是挺有用的。上个星期我焦虑到我怎么还不离职，老板怎么还不开除我？